我没想到有什么必要一定要去要一个小孩，我没有信心我一定能让他幸福。在我大学毕业之前，我也是跟传统的一个观念一样，就是找到一份稳定的工作，然后跟自己一个很相爱的人，然后生育自己的宝宝，有自己的一个小家庭。但是出了社会之后，我会发觉跟自己想象的不一样。有了小孩之后，对女性来说，牺牲会大于获得的东西。如果怀孕之后，然后加上哺育的期间，我首先这个工作我就不能去做了。这个工作的好处就是它给予了我很大的一个自由度，白天的时间我都可以自由的支配。生育会带来经济上的压力，对金钱无限制的欲望。社会发展在这几十年太快了，但是很多观念还是在以前的时候，就类似于什么女主内男主外，生儿子才是好事，好像生女儿就不值得庆祝一样。我家里是4个兄弟姐妹，就是在我还是婴儿的时候，爸妈把我放在了我外公外婆那里去抚养。我妈妈给到我的解释，她就是说那个时候又要照顾我爸爸、我爷爷，在怀着我弟弟吧，她说就是很忙。我会在设想，如果我是男孩子的话，他们还会把我送到我外公外婆吗？我是等到了上小学的时候才回到爸爸妈妈的身边。有他自己啦，现在社会都不一样了，都是唯有自己好啊。你何必那个生那么多小孩来拖累的嘛？跟小孩子相处会让我觉得没有什么压力，跟姐姐的小孩呀，包括哥哥的小孩玩，我也很喜欢他们。如果我有能力的话，我也会希望给他们提供更好的一个教育或者什么的。我现在可能会跟外公外婆会比较亲一点，爸爸妈妈就会比较，我们的三观不一致。他们老是会说，只要把你嫁出去啊，任务就完成了。